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介绍一个 Obsidian 的外挂 Pandoc。它是一个虽然功能很简单，但是对我们平常文书处理的工作上面呢，是一个不可少的一个利器。它可以很方便的帮我们产生除了 PDF 以外，还有其他的10多种格式，都可以透过它来很方便的来产生。那这对于我们平常的文书处理工作呢，可以带来很大的协助。那以下我们就先来看一下 Pandoc 它的基本功能，还有它应该要怎么安装，最后再介绍一下一些在使用上的一些小技巧。因为 Obsidian 本身就可以直接产生 PDF 格式啊，我们从这个右上角的这个更多选项里面呢，就有一个绘出 PDF 的功能，因此 Pandoc 呢并没有产生 PDF 的一个格式，那它有大概目前有支援了12种格式，像我们通常可能很常会需要使用的是产生成 HTML 啦，或者是产生成 Microsoft Word 的 docx 档案等等这些格式呢，都可以透过它，只要去选择一下就可以马上来产生出来。首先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安装哦，它的安装呢，第一步我们必须自己先去安装 Pandoc 的一个执行环境哦。那我的说明栏里面有附上连结，你只要到 Pandoc 的网站下面呢，直接去下载你需要的格式就可以了哦。比如说我们在这边会有在 installation 里面，这边就会有各个作业系统的相对应的下载的一个载点哦。那下载下来，你自己把它安装起来，然后最好是把 Pandoc 的执行档所在的路径呢，也加到我们的 Pace 这一个环境变数里面。那这样子，我们在命令提示资源里面哦，或是在终端机里面，直接也可以用 Pandoc 这个指令呢，在下它的一些参数呢，就可以直接来产生我们需要的格式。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有别的档案哦，你不必一定要在 Obsidian 里面来透过 Pandoc 哦，其实我们自己在命令提示资源终端机这样的命令行提示里面，我们也可以来产生这样子需要的转换格式。那当然了，现在就是 Obsidian 透过这个外挂的形式呢，更方便的把这个 Markdown 的格式哦，让我们可以在 Obsidian 里面直接做操作哦。所以它的方便的地方是这样，只要自己安装了 Pandoc 的执行环境以后，再来 Obsidian 里面呢，透过第三方外挂找到 Pandoc，再把它安装起来，然后接着呢来做一下设定，那这样子我们就可以很方便的来使用它了哦。我们现在进入设定画面，然后找到这个第三方外挂的选项里面哦，找到 Pandoc。好，在这个地方，它那这里面有几个选项要稍微注意一下哦，就是它的这个汇出的这个功能哦，它有2种格式哦，就是说你要先把你的 Markdown 格式转换成 HTML，然后 Pandoc 呢再透过 HTML 来转成你需要的格式。啊，比如说你现在需要 Word 的 docx 格式，那你这边如果选择 HTML 的话，它会先把我们的 Obsidian 的 Markdown 的档案呢，先转换成 HTML，然后 Pandoc 再把这个 HTML 的内容呢转换成你需要的 docx 的格式。那它另外也有一个可以直接从 Markdown 这个格式直接转出去的哦。但是我会比较建议大家可能还是用 HTML 会比较好，因为这个 Markdown 格式呢可能会有一些我们专属于 Obsidian 自己的 Markdown 的语法，那有可能转出去，到时候Pandoc 并不支援，那转出去的格式就会有点问题啊，比如说尤其是超连接的部分啊。那我测试的结果是用 HTML 的话，似乎成功率是比较高的。然后接着哈，就是我们可以在我们这个 Export Folder 这边呢，指定好你要输出的路径哈，比如说你要把它写到某个特定的资料夹，那你就可以直接输入这个路径名称。然后后面这边还有一个Show Pandoc 的 Command Line Interface Commands 哦，这个意思是说，在执行了 Pandoc 的转换过程里面呢，需不需要显示出 Pandoc 的命令行的命令啊？那如果说你想要看一下 Pandoc 它的指令是要怎么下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功能选项给开启起来哦。那另外，如果你的 Pandoc 安装的路径呢是你的 Pace 的环境变数搜寻不到的话，那这个 Obsidian 就会找不到你的 Pandoc 点 exe 啊。如果我们 Windows 的话，那它就没有办法正确的执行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你 Pandoc 安装的路径呢输入在这一个栏位里面啊。那因为我的环境变数 Pace 呢有指定，所以我这边就不输入啊。那还有其他几个选项呢，是你有需要特别
让 Pandac 额外加进去的参数的话，好像最后这个就是你可以直接加到 Pandac 的参数列里面，到时候每一次做 Pandac 的转换的时候呢，它都会把这一些参数给加到你的命令行的后面。好，那这个就是大概 Pandac 的设定。那后面我们就来简单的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使用。好，那它的使用很简单，我去找一个有图形的一个 Markdown 的格式，比如说我这边有几个图形。好，然后我们要使用 Pandac 的转换呢，你只要按下 Ctrl P， 那在 macOS 呢是按下 Command P， 让这个命令面板能够出现，然后我们再输入 Pandac， 然后就可以看到 Pandac 所有可以转换的格式呢，它就出现。那假设我们要产生成这个 DOC 档，好，它右上角你就会看到它已经在做转换了。那转换好以后的内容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在我们的档案总管里面找到。好，它这边已经转换完毕了。那我们就可以到我是产生到 Z 冒号的 test 里面。好，那我们就可以来看一下。这边就有一个我们产生出来的这个用 Minecraft 海龟机器人学习程式设计这个文件，那我们可以把它开启起来。那这个呢，就是我们刚刚 Markdown 的格式，那它就产生出来的这个结果。那你会发现这边有一个抬头，它每一篇的这个内容，它会先帮你补上去这个文章的这个标题。那这个标题呢，它基本上是会直接取你的档名。如果你不希望它取档名的话，因为也许我们的档名可能是比较简短的文字，那你希望用像这个比较明显的这个中文来描述的话，那这样子可能产生出来的对你没有什么帮助。那 Pandac 的这个外挂，它可以让我们来修改我们的 YAML 区。我只要在我的 YAML 区这边呢，输入一个 title 这一个栏位，然后用双引号把你要显示的内容给显示出来。比如说，好，假设我们随便写。好，我要让它出现这样子的文字在我的标题列里面，那我就只要加上 title 这个栏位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再重新按下 Ctrl P 或是 Command P， 再输入 Pandac， 再找到 DOC 档。我先把原来的这个档给关闭。好，我们再产生成 DOC 档。好，产生出来了。那我们再把它开启起来。好，这个标题就是我们 title 的内容了。所以如果说你这个标题想要跟档名不一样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使用这个 title 这一个选项，在 YAML 区输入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再回来刚刚这边。然后还有一个建议是说，如果你有抓了图形档案，然后直接按 Ctrl V 的方法贴到你的文件里面的时候呢，最好你的档案与连接这个里面的这一个内部连接格式呢，最好是选用插入对应相对路径或者是绝对路径。那这样子它产生出去的那个你需要转换的格式呢，它才会正确的抓到你贴入进去的图形，要不然它会固定到你 Obsidian 的储存库的各目录去抓你的这些图档，那到时候产生出来的文件就会抓不到那个档案。那这个大概是几个我们操作上面的几个重点。好，那有了这个 Pandac 以后，我们通常可能需要用来转换的格式就有了。比如说我们的Word 的格式啊，或者是别的 Markdown 的格式呢，就可以透过 Pandac 来做支援的。好，可以说它是个非常通用的一个万用转换工具，然后又跟 Obsidian 整合起来了，那对我们的操作是更加方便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介绍 Pandac 到这里，谢谢各位。